1分钟好成语，风声鹤唳。典故说明：据《晋书》卷7《九谢安列传》载，东晋时野心勃勃的前秦苻坚想要征服中原。孝武帝太元8年，他率领80万大军，逼临淝水，准备攻打东晋。东晋派大将谢玄、谢石带8万精兵抗敌。谢玄知道苻坚实力雄厚，若以正面迎敌，必定吃亏，于是决定采取奇袭的战术。谢玄先要求苻坚的军队向后移，好让晋兵登岸，两军决一胜负。苻坚自恃兵多，不疑有他，就答应军队后退。混乱之中，苻坚中箭受伤，苻融战亡。在阵后的秦兵以为秦军战败，慌成一团，丢下武器连夜逃跑。沿途只要听到风声、鹤鸣，都以为是晋军来了。结果苻坚的军队终于溃败，就是历史上著名的淝水之战。后来原文中的风声鹤唳演变为成语，用来形容极为惊慌一句。今天学会风声鹤唳，成语轻松听，文学好素养。欢迎订阅成语说成语。